成都三月之春，作者万湖小舟，诵读汪蓉蓉。自从青年时代离开家乡后，记忆中很少春天回过成都。故乡的亲友们三月天都在秀巴山蜀水春天里的景色，也唤起了我对故乡春天的回忆。竹林和柳枝是春天中的第一印象。那时成都的市区不大，过去成都工学院旁边的墨子桥周边就是农村乡下，到处都是竹林攀、小桥、流水和人家。油菜花招惹着蜜蜂和蝴蝶，飞鸟也叽叽喳喳。我念过的中学校门外就是阜成河，春天中河水波光粼粼，两岸垂柳随风摇曳，岸边的青草地是我常常读书的地方。三月的春天中，姑妈常常给我们家带来一捆一捆的他们那个城市旁边盛产的鲜竹笋，她知道我母亲喜欢吃竹笋，父亲和母亲却准备了姑妈喜欢的成都产的绿豆糕。据说姑妈童年和青年时期在北京时就喜欢甜食，绿豆糕是她的最爱。还记得那是成都耀华食品厂产的，以后一见到绿豆糕就想起了姑妈。对故乡春天还有一个记忆是去踏青和照相，外婆照应着来自四个女儿生的六七个外孙和外孙女，外婆家像个小幼儿园，周末时父母常把我们这些小孩子们带到郊外和公园去玩。武侯祠、杜甫草堂就是那个时候知道的。在我记忆中，父母省吃俭用，偶尔也能给我们买些类似樱桃那样的水果回来。父亲那时有一部老式和陈旧的德国产相机，是爷爷送给他的礼物。踏青期间，他给我们这些小孩子们留下了很多儿时春天里的记忆。去年回家，母亲把这些照片翻出来，让我大为惊喜。那是我们孩童期、青年期和为人父母的记录。现在，我们人生中生理年龄的春天都已经过去了。诗人郭小川老前辈有句著名的诗句：春天的后面不是秋，何必为年龄发愁？只要在秋霜里结好你的果子，又何必在春花面前害羞？有趣的是，多伦多的三月里还没有春花，冰雪刚刚在消融，柳枝还羞涩地低着头，看着故乡盛开在三月里的桃花、山茶花等凝花异草，又瞧着后院的那棵樱花树，它的花蕾正在慢慢地变大。成都的春天来了，我也听到丰原春天到来的脚步声了。